欢迎来到星星频道，请点击订阅并关注，获取最新资讯。花少期收视夺冠，豆瓣8.2，三人圈粉两人升咖，一场埃及战争一把真相处推上台前。花少期首播拿下同档收视第一，豆瓣涨到8.2，三人圈粉两人升咖，一人喜忧参半。埃及战争一反而把真实相处推成爆点。从2024年11月12日芒果发布2025综艺片单，到8月9日先导片露出，8月16日正式首播，这季花少一路踩准节奏。CVB 数据显示，首播收视0.29，份额1.83%，同时段省级卫视第一，是今年周六后晚间档综艺里的开门红。更关键的是，截至9月7日，云和市占率达18.3%，位居第一，热度和讨论度双线拉满。说白了，节目本身强势，观众也给面子。豆瓣8.2分的逆袭，靠的不是剪辑奇迹，是人和人之间的相处法则。镜头往往是冷的，但人心是热的。这季把理想相处拍出了烟火味。先看陈数。这条线是最明显的反转。刚上来他被饭桌边不动，出海不跟的画面贴了不合群的标签，大家心里都嘀咕他是否太淡。可旅行进行到中段，他开始主动做事，扶着中暑的张雅琪慢慢走，安慰张晚意这鱿鱼饱满值得这个价，从养生改成和大家一起吃冰淇淋。陈数从淡人到写感谢信的人，这条线是本季最暖的反转。卸任导游的20个小时后，他给每位队友都写了信，字里行间是感激和歉意。那天大家在桌边一封封读，他眼泪跟着一次次掉，气氛忽然很安静，像在家里。你很难不被这种细软的温度打动。喜感这头，张晚意是妥妥的社交润滑剂。先导片里自曝我是个屁，一句我听话还捧场，笑翻了一片。他拿3合1香皂出来时，粉丝把他封成糙汉系屁人天花板。冰棍事件更出圈，那英说想吃，张晚意和龚俊去买，为省预算不买自己的。回到住处，那英用勺子刮着冰棍分给他俩。节目组问是不是发展太快，张晚意一本正经纠正：我们是一起分一根冰棍，不是一起嗦一根冰棍。张晚意把梗王做成了社交润滑剂，3合1香皂和冰棍名场面不止好笑。换句话说，幽默把陌生感轻轻撬开了缝。更扎心的是马思纯，他一上来就把药盒放桌面，坦白自己仍需用药稳定情绪，提醒大家药效代谢时会有点猛。坐船那次，他晕到脸色发白，还想强撑，队友们一看状态不对，立刻终止行程，先把人照顾好。马思纯把药盒摆在台面上，其实是在教大家如何看见脆弱也不失礼。被这么稳稳的接住，他后面明显放松开来，说起如果有一天我不吃这些药了，我会第一个告诉你们6个。这话像小小的承诺，也像对未来的盼头。生活里最难的是理解，不是同情。这一段给到答案。人气上涨这头，张雅琪是含着努力在发光。节目把小考改成提交团队视频，素材多达45分钟，剪辑这个苦活落到他身上。那晚他自己猛加速度，其他人也不散伙，围在旁边提点子、找配乐，时不时递一杯水。他中暑还不忘提醒记得带小票，粉丝笑称记账氪进 NDA。 张雅琪扛下45分钟素材的剪辑，熬夜的那晚他人气也一起上涨。说白了，这种稳准狠的小专业能力，最容易在综艺里积累信任值。李沁是另一种稳，他骨子里有把秤。导游那期在捷克，那英看中一件东西，因为预算放回架上，李沁顺手去结账，事后解释自己多申报了1万经费，每人都能带一件礼物。
他还自掏腰包给每个人买了带当地特色的冰箱贴当纪念。李沁作为导游的多申报1万，是把情谊和规则一起照顾到。更重要的是，他选房时主动挑最小的一张床，聊天时总能顾住别人情绪，安静但不缺存在感。节目后他的话题量持续爬坡，李沁花与少年期的讨论超22万。观众对会照顾人的二姐印象很稳。龚俊这条线多少让人喜忧参半。第一站当导游最难，大家还陌生，他试图把每一步排好。但订酒店忘问价格，到了现场1晚800欧元，确实贵。还好李沁打圆场，第一站要睡得舒服，事情过去。第3期赶飞机临近起飞，行李25.9公斤超重，他当场打开箱子，把衣服层层往身上套。那英也打开自己的箱子帮他分装，最后压到标准线。龚俊有失误也有担当，别把起伏剪成标签。他在其他时候搬行李，提醒队友别落东西，情绪稳定，这些安安静静的善意也都在镜头里。换句话说，他没有完美，但他可靠。争议是这季另一道风口。埃及站播出后，租车超时费、购物价差被吐槽，花少期埃及站被坑，9月22日登上热搜。地陪小丽发文说自己的收入不算在车费里，费用明细另有解释。也有游客分享自己6月底的花销，觉得节目里包车确实偏贵。埃及站被坑冲上热搜，争议不是坏事，他逼节目公开账本和流程。有业内人士提到，旅游环节的透明度正在成为综艺好感度的硬指标。钱花到哪，规则怎么定，观众看得越来越细。这也提醒后续的异地拍摄，别把好看放在靠谱前面。有业内人士提到，花少期的成功来自彼此关心与尊重边界的群像。这不只是团综的社交教科书，更像理想家庭样本的演练。有人会照顾预算，有人会接住情绪，有人会把好笑变成粘合剂。对应到行业层面，经典 IP 难免模式熟化，破题在于细微处的创新。经典 IP 要活，就得在规则、钱和情绪上都做显微级创新。对比来看，饮食堂用不同代际一起经营餐厅，老中青分工明确，温暖感稳定输出。中餐厅去掉老一代后，代际互补这层支撑弱了一些，看着热闹，少了点安定的家的感觉。花少期这季把关照与边界放在台前，是抓住观众的真正要点。数据层面，他的领先也有底气。CVB 首播第一，酷云和欢网同时段第一，说明他在卫视赛道里跑得最快。再叠加豆瓣8.2分，仅次于丝路记，可见口碑不只是短期情绪，而是稳定认可。说白了，大家不是只看笑点，更在意人与人之间的关系怎么安稳。节目接近尾声，讨论却没散，说明这季已经从综艺变成了社交话题。走到这儿，最震撼的不是风景，是人与人之间互相照应的小瞬间。餐桌旁有人起身赶苍蝇，船上有人主动结束行程，熬夜剪片有人递水提意见，商店里有人替你把心愿买下。这季的真正主角是一群人把旅行过成彼此可依的生活。换句话说，综艺里走的每一步，观众心里都有回声。尾声将近，谁在你心里最真？也许答案会随着你某天在路上的一抬手，一句你别担心而改变。别急着给人定性，好的相处会在下一次选择里继续发生。希望下一季依旧把靠谱和好看一起放在行李箱里。有人升咖，有人反转，有人起伏，这就是人间旅行最动人的样子。